接下来呢，我们照片要编辑的话，各位真的以后可以把生活照拿来这样做这样子哈，我觉得还不错。比如说呢，我把它拉到这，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下面这一排是摄影机，也就是要你放图片或者是一个影片也可以，一小段影片放过来都可以。底下这里有放一个音乐符号的，就是你如果有音效，就把音效拉到底下来做配乐，可以吗？好，那个对不起，声音档它的副档名是 MP3， 所以你也可以想办法，先自己有空的话，比如说你是有智慧型手机，录了一段音，再把它传到电脑里面，然后那个什么，甚至可以这里声音，你可以把声音上传上来。哦，这边它有固定的声音，哦，它有固定的一些，它有提供一些声音，等一下可以直接用。好，我先来给各位看照片，我先来看给各位看啊，这个我先拉一个照片过来，这是第一个。然后呢，拉完了之后，你想再拉第二个，这里先把叉叉拿掉，可以再拉第二个，然后再把叉叉拿掉，再继续拉第三个。我先弄3个就好，你可以拉好几个，一直下去。然后呢，你这个影片拉好，其实它预设，你只要照片，你刚才把那个照片一拉过来，它自动帮你秀5分钟。有没有看到这边有0:05，也就是每一张图片它让你秀5分钟，不是5秒钟，对不起，5秒钟。5秒钟过后，它就会换下一张。我们可以这样子，这边可以预览看看，你按 play， 你就可以看。有没有？5秒钟就啪就换一个，5秒钟就啪换一个 ，OK， 好，好。但是你有时候你会觉得，哇，那个画面啪这样子，我觉得很不习惯。我希望可不可以慢慢变成第2张图片，第2张图片慢慢变成第3张图片，中间有一种叫做所谓的过场效果，或者是人家讲转场效果。转场效果怎么弄呢？这边有一个蝴蝶结，看起来像蝴蝶结，有没有？这个就是转场效果。好，你点它，这要怎么做？各位看哦，我点那个转场效果之后，你可以随便拉一个，我随便拉一个，拉到2张图片的中间。好，拉完了之后，你要拉下一个，没有叉叉，我怎么办？你拉好一个之后，你点图片跟这里的空隙之间就好。点它一下，它就跑出来了。我再拉另外一个，褪色，好不好？拉到2张图片中间。好，再按2个空白，这中间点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我来预览给各位看一下哦。哦，就这样慢慢换过来。哦，慢慢换过来，有一个转场效果。好，那当然呢，声音好，我现在至少有图片，有转场效果。图片是刚才照相机弄的，转场效果是这个蝴蝶结。那声音呢？切到声音，声音它预设帮你有一些提供了一些声音，你可以直接用，你可以把这个声音拉到音效这里来，放开，它就有这么长。OK， 所以你等下可以把喇叭打开来，然后去试播看看。就有一个效果了，它那个什么，对不起，来，我声音拉进来之后，这边是不是都看不到？你最好是这边打叉叉，回复到这个地方来，哦，至少要图片有出来，这时候再预览一下，一边有图片，底下这个背后声音也会播放，这样的简单的一个图片切换的影片就做好了。而且呢，我先把几个动作都先做完，还有什么呢？等一下，我先暂停。还有什么呢？还有可以加文字，比如说你在这张图片点一下，点一下之后，这边有没有变了？有没有看到什么快速修正、筛选细文字？快速修正是在干什么？是让你的影片、你的照片可以修正一下，看看那个什么亮度，你看。我加了亮度跟对比，有没有跟原来有没有什么差别？
还有什么自动修正，都是一样，它自动帮你处理一下图片。你看有没有不一样？嘿，你跟之前的有多少差别？你可以在这里与原始影片并列显示预览效果，这边打勾，它就分左右两边。这个是原始的，这是你做了。你甚至可以去调这个对比度。我举个例子，我把它调一下，各位再看一下。哦，这样的情况呢，这是原始的照片，这是你改过了之后的结果。比如说我亮度调暗一点，好，再看一下有没有变得那么暗？有没有就可以预览？但是重点是它呈现的是这个影片，到时候在这里呈现的是这个，所以你可以调看你哪一个，你是需要的是哪一个。好，假设你都不要，就把勾拿掉，就跟原始照片是一样的。好，那你要加文字，你可以打文字，这边先启用文字。比如说文字这里我就打入，比如说大礼花，好，出现了，这边就大礼花。甚至呢，这个大礼花的字，你想要用，比如说我想要用黄色字，有没有？字就黄色。我的背后的这一块，我想要换成白色底，有没有？就出现是这样子。好，那如果这时候觉得这个字要变黑色，也可以再换一下黑色。好，至少你这个影片上就有字了，有没有？哦，所以呢，如果你在这个确定 OK 了，确定 OK 了，你就打叉叉。就又回到影片的这个地方来，你可以再试播一下，有没有？它就出现这样子。好，那另外呢，再讲一下另外这边还有一个 A， 也是文字。这个 A 在做什么用？这个 A 适合做前头跟后头的那个什么影片开始，你可能有一个文字出现。比如说，我先切到 A 给各位看。它就有几种，那比如说我要标题至中，我放到最前面，好，然后我可以打入一个文字，比如说使用 YouTube Edit， 好，我做一个这样的标题 ，OK， 然后呢？甚至我颜色底色可以换一下，比如说我换一个蓝绿色的，这是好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弄好了，我再打叉叉，回到这里，再把一个 A， 我看比如说用这种慢慢放大的，放在最后。比如说我这边再打一个文字，比如说结束，不要谢谢收看。好。也是一样，可能我底色可以换一个蓝绿色底，然后这个字我就白色字好。好，我们来浏览一下，你看这样就做完前头跟后头，来看一下它其实后面有配乐的，只是我现在没有把声音打开来，有没有？这样一个影片是不是就做完了？对不对？然后影片如果你都确定 OK 了，这些影片都 OK 了，你觉得你这样制作的，你觉得很喜欢，这时候你就按发布。发布其实就上传到 YouTube 了。来，我做一次发布给各位看。发布之后，它就到 YouTube， 但是它一段时它要处理影片，它还会再花一点时间，那个时间要花一点比较长的时间处理影片。OK， 好，那处理影片之后，那个你可能也许要等了1个小时左右以后，你的影片才处理 OK， 你就可以看了。好，但是有时候你这个影片，它你的预设如果是公开，它这个影片就公开出去哦。所以如果你觉得你想要看看你的影片到底是公开还是什么，你就切到影片管理员这个地方，影片管理员
现在这个影片你在处理哈，然后呢，你要编辑，这里按编辑。编辑之后呢，你就可以看这边隐私权设定，这边是公开的，你可以把它下拉变成私人，只有你自己可以看，或者所谓的非公开，非公开是只要人家知道你这个网址的人才能够看你的影片，也就是呢，如果你设非公开，你想要给别人看，你把你的那个网址贴在 mail 里面分享给大家看，分享给你的朋友看。但是其他没有人，其他没有收到你这个网址的人，他没办法看，他搜寻也搜寻不到。OK， 但是如果你设成公开，人家用搜寻的就可能会找得到你的影片，可以吗？好，这个是剪辑啊。我看时间上，有点赶，已经那个。那我再跟各位讲一下这个地方你。有回去各位再弄影片再重复看，但是我这边先跟各位讲几个，这个剪辑影片也可以，你以后你慢慢的这个影片多了，你看像我这上传的影片，这刚才剪辑是不是有了？影片之后你影片也可以剪辑，你把这个影片拉过来之后，好，影片它是19秒，你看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个剪刀？你是可以去做剪辑的，你可以用剪一下，靠这个去，你要调到第几秒？去剪，点一下，它就剪成2个了。那假设你这个后半段不要，你就把后半段打叉，你就剪前面的那一小段。比如说我看一下，他现在可能还在编辑，还在处理当中啊。那个因为现在才刚剪完，才刚剪完，来你看，好来，再播放一次。它后面那个刚才什么谢谢收看被我剪掉了。好像还没剪掉。好像没有剪掉，反正就是在这个地方啊这样比如说我要剪，这里按一下剪，这样子剪了。前面15秒，后面5秒，那你可以先把每一个弄起来，然后到时候把那个叉叉弄掉，然后之后再发布，它就组合成另外一个新的影片发上去。所以这是一个很简单的剪辑影片的软体。OK， YouTube 所提供的剪辑影片的软体。那额外除了它原来的音乐，你还可以再配上另外一个音乐，可以吗？就是你还有其他的音乐，你可以把它拉过来，配上音乐，然后再去发布。你就等于说有影片了，那再跟各位讲如果你自己的影片你是那个什么，如果你今天有其他的影片在桌面上，那你要上传的话，基本上是这里按上传，然后呢，这边你就可以把那个影片拖过来，它就那些影片就自动上传，可以吗？所以各位如果要把影片上传上去，方法就是这样子，其实很简单，但是在细部的未来各位的档案多了，如果你要建一个播放清单，有没有？各位看我的影片是不是？我第一个看完之后，它会自动跳第2个，第2个看完自动跳第3个。那未来各位多的话，你那个什么，如果要做这个播放清单，你有多的时候，也许各位再打电话跟我，再问我，我再跟各位讲，好不好 ？OK， 因为今天时间不太够，就先跟各位讲到这个地方。好，各位有机会先尝试把多的影片放上 YouTube 之后，下一步要有播放清单的时候，我们再跟各位讲，好吗？那事实上呢，各位有机会的话，也可以上我的个人网站，还记得吗？我的个人网站就是打 Google 然后打我的名字，打2个字就可以找得到我的名字了。打我的名字进去之后，点到我的网站进去。这个上课讲义、学生课业跟作品汇集这3个，我都会放很多教学的影音档。所以各位有机会的话，其实在上课讲义里头，我有放过教我们学校的老师怎么上传 YouTube 影片。其实我们在过去我这个学生课业里面
比较早期，在 Office 的前一学期教 Office 的前一学期，很常见，这好早以前教的哈，在这个 YouTube download 的前后，这边也有教那个 YouTube 上传，也有教 YouTube 上传，所以各位也可以回去这个地方去看一看。OK， 所以有很多资源，各位可以从这个资源上去学，好不好？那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各位写 mail 或者是打电话，直接我们可以从电话当中跟各位讲怎么去操作，可以吗？好，那谢谢各位，我们这学期到这里谢谢。